说起平板耳塞，想必大家都不会太陌生。从奥利兹的第一款平板耳塞 i 下影系列开始，市场已经经历了多次的迭代与升级，涌现出了越来越多好听好玩的产品。这些年来，我们经历了多单元动铁的辉煌，混合驱动的惊奇，动圈技术的复兴，现在迎来了平板单元入耳式耳机。大家好，我是小甘，这期我们就来聊一下平板入耳这个细分领域。由于大部分的平板入耳式耳机存在对于前端设备要求严苛的问题，所以接下来我们主要阐述 Model 和 Campfire 的两款产品，也就是622还有星10，其中也会对过往以及在售的一些平板耳塞来做一个梳理，希望可以为大家答疑解惑。在聊起这些耳机之前，先简单的说一下平板耳机的发声原理。之前我们聊过动圈单元，动圈的结构是振膜、磁铁还有线圈。当电流通过音圈的时候，因为动圈单元是圆形的，所以说会在振膜的中心施加一个力，再由中心扩散到周围，使振膜前后移动，从而产生了声波，这就是您所听到的声音了。而平板的结构不一样。平板的线圈是印刷在振膜表面的，所以不存在分割振动这个问题。振膜上面的振动点是同步运动的，也就是说电磁力所产生的振动是均匀的分布在振膜表面的，这是与动圈单元最大的一个差异。说到这里，想必您会有一个疑问，既然平板单元拥有这种优势，那么为什么之前没有投入大规模的商业化呢？其实平板耳机自打 LCD2 开始，满打满算也就10来年的一个时间。平板头戴一开始的发展可谓坎坷和曲折，由于面板当中的共振难以控制，导致相当大的一个失真，说白了就是材料不过关。也正是因为材料的制约，所以各品牌开发了一系列的技术，才支撑起了平板单元的发展。比如 Model 的推挽式、HiFiMan 的隐形磁铁、纳米振膜、奥利兹的 Ferro 等等，也就是所谓的 F 版，均是这几年来涌现出来的新技术。各大品牌光是折腾头戴式平板耳机就花费了如此大的精力，那入耳就更不用说了，因为将产品微型化是非常困难的。也正是因为这些技术限制，所以平板耳塞的诞生也就是近几年来的事情。首先是奥利兹 i 下影系列作为第一代平板入耳式产品，面世于2017年，在很多地方都显得有些不够成熟，比如佩戴感还有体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对比，就知道体积到底有多么的硕大了。说是入耳式的小音箱也毫不为过，体积真的是非常的夸张。不过虽然时隔多年，但是依然记得 i 下影系列那种绵密的声音质感，这给市场带来了一些不一样的听觉体验。那个时候 i 下影系列有两款产品，分别是 i 下影10和 i 下影20。i 下影系列最大的特色就是低频与声音的厚重感，这很容易让人联想到经典产品 LCD2 和 LCD3。虽然 i 下影系列的音质在当年让人过耳不忘，但是时过境迁，现在回过头去听的话，会明显的感觉到素质层面的一些制约，以及声音过于厚重的遗憾，这让声音听起来会显得有一些模糊了。在 i 下影之后，奥利兹开发了 LCD-I 系列，包含了 LCD-I3 和 LCD-I4 两款，但是由于技术上面的限制，所以外形上面也是没有突破性的变革，依然是原有的思路。也正是因为体积和佩戴感的原因，所以奥利兹开始开发真正意义上面的入耳耳机，也就是欧几里得。在欧几里得之前，平板耳塞的形态是大背板的半开放式设计，也就是前面说的 i 下影和 LCD-I 这两个系列。这种设计对于隔音、佩戴等等都有着极高的要求。而首款真正意义上面的封闭式入耳耳塞就是欧几里得。这款耳塞采用了18毫米的大振膜，并且是封闭式的一个设计，大幅改进了佩戴，让欧几里得总算可以适应便携场景的需求了。欧几里得虽然以如今的眼光来看，会感觉到声音有一些压抑，不能够做到收放自如，不过配合强有力的前端加上平衡驱动的话，依然能够一探平板单元的面貌。然而奥利兹在 LCD-I4 与欧几里得之后，就再也没有推出过新的入耳式产品了。我记得欧几里得是2021年的产品，距今已经有3年多的一个时间，期待未来奥利兹能够在这方面有所建树，希望能够带给我们耳目一新的产品。接下来是 Model 虽然是 Acouston 的兄弟公司，但是存在一些异同。不同的地方是
，Model 专注于平板驱动领域，而 Acouston 则专注于动圈。相同的地方是，这两个品牌都热衷于使用金属来制作耳机的外壳，并且具备了一定的沿袭性，也就是拥有家族式的设计风格，同时在单元层面保持了高度自主化的一个设计。是的，与市面上常见的第三方采购单元所不同的是 ，Model 的平板单元都是自行设计和生产的，这让 Model 的产品具备了很强的独立性。Model 这些年来一共出过4款产品，均以数字来进行命名，分别是711、512、821和622。今天我们主要来聊聊新款，也就是622。之前的 Tape 821这里也简单说一下。我认为，如果说您喜欢折腾的话，那么我建议您不要错过。821的潜力之大简直不可思议，但是这需要强有力的耳放以及播放器去进行配合，才可以充分的释放出821的潜力。我在用 ES 去搭配821之后，这一套组合下面的托腮感可能是目前平板耳塞当中最好的一个，有着近乎于 HD 580一般的声音质感。但是如果说您不希望过于的复杂，那么 Tape 622我会更愿意去推荐，毕竟播放器绑个大砖头在使用上存在不小的局限性。Model 622这款耳塞是上市之后我就入手的，其实在没有拿到之前，看到这个外形就已经能够让人喜欢上了，因为黑金配色是一个经典配色，而偏偏市面上面用这种配色的耳机并不多。我个人有的时候更钟情于一些自我特色鲜明的耳机，除了音色要有特点以外，产品的颜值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接下来我们就对 Tape 622这款耳机进行详细的描述。Tape 622采用了单平板的一个结构，配备了推挽式的驱动单元。目前能熟练运用这个结构的品牌是非常少的。简单来说，这个技术就是拥有2片极板，用前后推拉的方式来对单元进行驱动。配件方面是 3.5 和 4.4 线材各一条。Tape 622的单元对比于821最大的一个区别就是降低了驱动要求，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因为在622之前，包括前面说的奥迪兹所有入耳式产品对于前端都存在着严苛的要求，而622的诞生改变了这一局面。当然了，如果说对比圈铁或者说动圈的话，还是要显得难推一些。比如我的 HS 2000 Mark 3用 SR35 去驱动的话，音量大概60到70就足够了。而如果说换成622，那就需要90左右才可以达到一个合适的声压级。不过我认为这个问题不大，因为我们只需要把音量开大一些，就可以获得充足的细节展现，而不像之前的平板，哪怕您音量开得再大，声音也存在一些发紧或者释放不开的感受。因为之前的平板耳塞所需要的不仅仅是音量的增大，更多的是对于驱动力的要求。如果说推不开的话，整体就会显得有些呆板，不够生动。而622就不存在这种顾虑。622这款耳塞虽然没有说像821加 ES 这套组合下面的托腮感，但是在氛围感与宽松度上面，我认为是超越了821的存在。我在听622的时候，时常会感觉到一种矛盾，就是这种厚身的耳机，在我们寻常的理解当中，似乎应该不太适合器乐才对，因为表达器乐往往需要分明的层次感、晶莹剔透的高频以及清晰的结像，但是这些特点似乎与622没有太大的缘分。不过在我使用的这段时间里面，我感觉到622并没有对我聆听器乐造成任何的困扰，或者说622不会制约纯音乐题材的发挥，该有的音乐细节其实都有，而且很耐听，很柔和。关于这点我也想了很久，最终才明确下来，就是当一个耳机在一个或者说2个点上面足够强了之后，这时候我们是可以不自觉的忽略掉一些问题的，或者说让问题不再那么的突出。这2个点就是622的氛围感与声音厚度，再加一个的话就是低频。首先622的氛围感营造的非常到位，之前我们说过麦克白是剧院感，也就是似乎置身于剧院一般的感受，而622不一样，622是置身于摇滚现场。这里打一个比方的话，就是似乎有一层滤镜，但是这个滤镜非常的好，这个滤镜至于622就是把音乐当中不为人瞩目的能量给发挥了出来，让音乐的表达具备了更多的力量和冲击力。在氛围感这个指标上，622取得了不错的效果。这种呈现方式让622为听众构建了一种具备沉浸感的声音体验，这是区别于其他耳机的关键特点之一。目前来说，可能是独一份的。那么这会不会导致622的高频就不是那么的明亮了？我认为确实是的。如果说您追求高频延展性以及高频的闪光点，追求快速且精确的钢琴琴键质感，那么622就要适当的注意一下了。622是提供不了太多的高频闪光点的。
因为622这种平板单元对于高频的表达方式与动铁或者说静电都不一样。622的高频是一种夕阳斜照般的高频质感，这种高频其实该有的信息量都有，只是相较于早晨的太阳就显得不是那么的明朗。但其实太阳还是那个太阳，只是表达的方式不同。这也随之带来的一个侧面反馈，就是622的高频会表现得更加的柔和，不会存在刺激或者说刮耳朵的问题。如果说您对于快速和明亮的高频比较敏感，那这个时候我认为622就比较的合适了。第二点是声音的鲜活度，622的音色与刻板或者说蒙糊是没有太大缘分的，因为我在听 LCD i3 或者欧几里得的时候，就能明显的感觉到声音是有一点点释放不开的，这是一种带有局促感的听感表现，整体发干发紧。Model 自家旗舰821其实也或多或少的存在一些这个问题，而622不会。622是用一种极为自然的声音扩散感，让所有音乐弥漫在其构建的音场之内，我们听众的注意力会被自然而然地吸引到音乐的内核当中，而不会被外部的技术感所打扰。鲜活度的提升也让622在临场感这个指标上面表现出色，您会感觉到自己不是在听一段录音，而是在参与一场现场演出，让人仿佛置身其中而非旁观者。这种表现让音乐不仅能够被听到，更能够被感受到。说完以上，某种程度上我们可以说622不是一款全面的耳机。对于那些喜欢在音乐当中寻找高频细节、追求极致解析力的发烧友而言，622的表现可能会略显不足。622的设计并非是为了讨好每一位听众，而是选择了一种专注的方向，通过氛围感的构建，让音乐更具感染力和沉浸感。如果说您喜欢这种表达方式，那么622或许就是无可替代的。Campfire 做平板也有些年头了，第一款是青灰，然后是探月者和最新的星石。前面两款对于驱动力存在客观的要求，但是我相信驱动到位的话，依然是值回票价的存在。其中青灰还可以做定制款，这在目前的平板入耳当中是不常见的。青灰和探月者这两款产品的声音差异也是不小的，但是就像前面说的，这两款对于前端的要求过于严苛了，所以青灰与探月者这里一笔带过。今天我们重点说说星石，一条让人又爱又恨的耳机。星石这款耳机是使用了双平板的一个架构，并且只有2个平板，这个架构非常的不同寻常，因为这应该是市面上第一款双平板架构的产品。高音频段用的是6毫米的平板单元，中低频采用了一颗14.2毫米的平板单元。好在虽然配备了如此夸张的单元，但是在佩戴感上面依然是可以得到一定保证的。这一点与622类似，622的佩戴也非常的舒适，不存在什么不适感。配件方面是3.5毫米和4.4毫米的线材各一条，都是 Timestream 线材。与622的 PE 接口不同的是，星石采用的是 MMCX 接口。与622有一点非常相似的，就是星石的设计思路显然不再局限于传统平板耳塞对于驱动力的高门槛了，而是让更多的人可以轻松的体验到平板耳机的魅力。这或许标志着一个平板纪元的开启。622与星石的面世正是这一变化的信号。对我而言，星石的声音个性非常突出，风格极其鲜明，它最大的价值在于声场和低频表现，这2点几乎可以用拉满来形容。星石的声场开阔而深远，就像一幅壮丽的山水画，将音乐呈现的气势恢宏，层次分明。尤其是在大编制音乐当中，乐器之间的定位准确且有层次，每个细节都充满了存在感，听众能够轻松地捕捉到整个舞台的全貌。低频的表现是星石最具震撼力的一环，它不像某些耳机那样以轰隆作响来营造假象，而是通过强劲的顺态控制和宽广的延展力，为听众带来沉稳且富有张力的低频感受。这种低频不抢戏，却能成为音乐整体的基石。我认为无论是电子乐的深沉低音，还是打击乐的有力节奏，星石都能精准的诠释到位。低频的冲击力既有重量又有弹性。回到前面，为什么说又爱又恨？星石的鲜明个性就是它的魅力所在，也是星石的潜在问题所在。这种恨主要体现在2点，第一个是强劲的动态带来的陌生感。在动态表现上，星石有一种近乎于咄咄逼人的侵略感。当然了，这在激烈澎湃的曲目当中是一种优势，比如西海岸、摇滚、OST 或者交响、游戏音乐等等。但是对于柔和抒情的音乐来说，这就可能会让我们听众感觉到有一些用力过猛了。
以蔡琴的歌曲为例，虽然音乐的细节依旧丰富，但是动态的表现方式可能偏离了听众对于抒情风格的预期，显得稍显陌生了。第二点是录音品质的放大效应。星驰对于音乐文件的品质要求比较高，对于录音一般的歌曲，它会毫不留情地放大瑕疵，导致听感不佳，甚至略显刺耳。然而，当面对高品质的录音和文件的时候，星驰则能将自身的优势发挥到极致，提供一种极为震撼的听觉享受。这种挑剔的特性让人又爱又恨。星驰的强大在于他通过技术手段将音乐的每一个细节都展现得淋漓尽致，但这种方式可能并不适合所有类型的音乐。他更像是一位偏爱大场面的表演者，擅长描绘宏大激烈的音乐氛围，而在柔情细腻的表达上可能会显得略有距离感。尽管如此，星驰对于声场、动态以及低频的强劲表现，仍然让星驰成为了平板耳机当中的一款旗舰之作。接下来我们说一下我们聆听平板耳塞的一些要点。首先就是我推荐大家在使用平板耳机的过程当中，能上平衡就上平衡。因为目前的平板耳塞虽然比之前的降低了驱动门槛，但是依然存在客观的要求，所以这时候平衡所带来的充足驱动力就是有必要的。如果可以的话，也会推荐对线材进行一个更换，因为目前我所接触过的平板耳塞几乎在低频方面都表现得比较强势，这对于喜欢精致的朋友而言，不见得是一个太好的消息。如果我们看中平板的某个声音特点，但是对于低频的表现感觉不适的话，那么我们可以通过寻求换线来进行适当的调整。比如星驰加上 Anytech 的欧几里得这条升级线，我认为就是一套非常不错的组合。第二点就是播放器。大家知道我玩耳机玩播放器这么多年，对于推力这一块其实一直是不怎么看重的。一直以来我更追寻的是音色的匹配度，也就是当找寻到合适的搭配之后，往往会出现1+1大于2的一个局面，而推力在这个寻找的过程当中往往是最不重要的一环。但是如果说是玩平板耳塞的话，那么推力这个指标就需要适当的注意了，需要做到推力与音色兼备。以小尾巴为例，比如乐比的 WR Ultra 800毫瓦的推力，用来驱动622这种耳机就是一个不错的组合。我个人一直以来对于上台有奇迹这种话不太感冒，但是对于平板耳塞而言，我认为说不定可以一试。如果说您手头有欧若拉或者天音座之类的设备，那么偶尔连接一下平板耳塞，我认为也未尝不可，而且说不定可以带来新鲜的听感。对我而言，622与星驰是平板耳机的两面。622的声音就像一幅细腻的油画，用柔和的笔触描绘出了温暖而宽广的音场。它擅长营造出一种自然的扩散感，让音乐仿佛包裹在空气当中，自由而舒展。无论是经典的港台老歌，还是爵士乐的氛围，622都可以轻松地将听众带入一个沉浸式的音乐世界。与622不同的是，星驰的表现，我认为更像是一把精准的手术刀，直击音乐的本质。它在细节还原上极具说服力，每一个乐器的质感定位都清晰而具象，仿佛能触碰到声音的纹理。同时，星驰在速度感上面的表现也格外突出，顺态响应凌厉而不是控制力，这使得它在播放快速节奏或者说复杂音乐的时候显得游刃有余。两种平板，两个世界，622与星驰并不是竞争关系。一个是以情感和氛围为核心，带来了温暖的陪伴；另一个则是以数字和技术为导向，为听众提供精确、震撼的音乐体验。这两者的存在，共同丰富了音乐欣赏的维度。我们听众可以根据自己的心情或者说音乐类型，选择不同的伙伴，感受622的温情或者星驰的锋芒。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我是小甘，以上两款产品在我们原生态的北京、上海还有广州门店都有样机可以试听。如果说您有兴趣揭示平板单元所表现出来的独特性，不妨带上您的播放器到我们门店来一探究竟。如果本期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还希望您可以一键三连，这对我们非常重要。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